大家早上好，今天是7月10号，欢迎大家来到正经参考的频道。那么咱们这个频道主要的方向是美股、港股数字货币期货以及金油、贵金属这一类。那么也是从这些市场当中找到一些波浪形态结构比较清晰的品种，以教学的方式分享给大家。那么也希望大家多多关注以及多多点赞，也可以把大家感兴趣的品种分享在我们的留言区，后期经过我的复盘，如果觉得这个品种比较好的话，也会以视频的形式呈现给大家。好，那接下来我们步入正题，看一看今天我们分析的第一支票。今天的第一支票是来自于港股的香港电讯这也是咱们之前粉丝的一个约稿。那么今天抽时间我们要来说一说它目前运行的这个波浪结构以及后期所存在的机会。这里我们首先看到的是它的一个月线图，月线图是在2011年的12月份这只股票上市，那截止到目前的话也有13年的一个时间。在这13年的时间里，我们可以看到绝大部分的时间段它都是处于这个上涨周期上涨周期。那中途也是经历了一波宽幅震荡的这样一个调整，但是从这个2023年10月份它再次步入了这个上涨阶段，第二个上涨阶段。那么目前看后期大概率会突破之前的历史高点。下来我们就是从细节来看这只股票目前运行在哪一个阶段了。首先上市之后的低点是处在这个11年的12月份，低点是在 4.39， 从 4.39 开始出现了这一波上涨走势。首先的上涨走势它是一个引导楔形，可以看到之后的每一波上涨都小于前一波的涨幅，同时这个当中引导楔形当中的4浪它是和之前的这个2浪起点出现了重叠这就是一个引导楔形的一个标准走势。这一波5浪上涨引导楔形走完之后，最高见到了 12.48， 从 12.48 也就是16年的7月份一直到这个23年的10月份，等于是当中是整整7年，它处于一个宽幅震荡的一个调整走势。最终的调整低点是出现在 7.91， 这里这个调整形态是比较经典的常规形态我们可以认为它是335的一个平台型，但是这里出现了平台型的变异，可以看到突破了高点也跌破了这个区间低点，形成了穿头破脚。那么这里的走势它就是一个变异形态的平台型整理，但是内部的整体结构没有太多的一个变化，依然是335，这里是调整的 A 浪反弹的 B 浪，最后是下跌的 C 浪。此处我们用黑色段来表示它的一个调整结构。那第二阶段的调整结束之后从 7.91 开始，这只股票再次步入了上涨周期，那么当前我们就是重点来分析从 7.91 开始的这波上涨运行到了哪一个阶段。这里我们先将时间调整到周图。刚才我们说了，这里的调整结束之后，它已经步入到了跟之前月线蓝色段的周期同样的一个上涨阶段，那么它一定是一个推动浪的一个形态。那从目前的走势我们要开始逐级划分， 7.91 开始这里可能是新一轮的上涨的1浪，然后回撤的2浪，1、2，然后目前从2浪的低点开始又开始往上大家可以看到力度是非常的强。那当前的这波走势大概率是运行在主升3浪当中，这一阶段我们用红色来表示。那通过前面的走势来看的话，应该是已经完成了3浪1以及3浪2的调整，目前是处在这个3浪3当中后期还会有3浪4的调整，以及3浪5的再次上涨，才会完成这一波的全部的主升浪。那等这个3浪5完成了之后呢，那可能红色段的这一个大3浪就全部结束了，后期可能继续会出现这个所谓的大周期的4浪调整，以及最后一个大5浪上涨。如果从结构上来看的话，它就是一个明显的延长浪的一个形态，4浪以及最后的第5浪。
所以目前这只股票离它这个牛市啊，这波牛市结束啊，时间上还是相距甚远啊。只不过是当前已经步入到这个3浪3的主升浪，那前期的这个涨幅啊，大部分的涨幅它是已经过去了，无非是后面的涨幅相对之前来说没有那么大了，但是依然是处于一个周线级别的这个牛市阶段。那接下来我们就是通过这个3浪1和这个3浪2的一个比例关系，看一下3浪3上方潜在的目标压力在哪里。目前可见的上方会有一个2倍空间的一个压力目标，此处是位于这个13.40，这是目前可见的最近的一个2倍的压力目标。可能这个3浪3会在靠近这样的一个位置的时候出现3浪4的一个调整。那也就是说，后期想要跟进这只股票，最好是等待这个3浪4调整出现以后，我们做后期的这一波3浪5的上涨。因为从目前的点位可以看到 1.618 倍 12.6 12.7， 上方再看到远的位置在 13.4。 那同时我们再返回到这个月线图，可以看一下之前的历史高点是在13，这个高点之前所谓的 B 浪的反弹高点是在13。那么13其实和以上的这2个位置是都非常接近。从波浪结构形态来说的话，如果是求稳的话，那么最好是等3浪3结束，等3浪4的调整走完，我们参与3浪5的这波上涨。因为 12.50 就算涨到 13.40， 我们可以看到当前的上方空间大致就是1块钱1块钱左右的一个幅度，并不是特别大。当然你说它有没有可能去涨到更高的位置 2.382 或者 2.618， 有可能。这就是目前对于这个实际交易来说比较这个拧巴的地方。因为上方没有历史参考的 K 线或者是点位，我们不知道这一次的上涨具体会涨到哪里。那同时这里我们还要参考一下大一浪和大二浪的一个上涨比例关系，看能不能找到这个所谓的共振位置。通过2种波浪尺的延伸画法，那么我们可以看到中途还是有一些其他的点位比如这个 13.04， 比如 13.70， 加上刚才周线说的那个13，那就是说和这个位置重叠。那具体来看，我们现在要关注的几个点位就是13、13.70， 也就是说13、13.40、13.70 这3个位置形成了一个压力带，再加上3浪3和3浪1的一个比例关系，那大概率有可能这个位置会成为3浪3的一个关键的压力节点，或者是短期的一个转折点。通过刚才我们的分析，那我们就知道了目前所处的这个位置 12.50 往上的空间其实并不大，继续追的话风险反而会大于收益。所以我个人建议是等待后期3浪4调整结束之后，去做后期的这个3浪5主升浪，它也是属于3浪当中的主升浪的最后一波，这个位置可以去参与。反而当前的这个位置，大家最好是按耐住性子，观望为主。甚至于你前期在相对底部有一些持仓的话，可以在上述这个区域靠近上述区域的时候选择去减仓或者是离场。好，以上就是今天咱们关于这个港股香港电讯的波浪结构形态分析。那么这里也说了，从目前走势来看，这一波的牛市还没有结束，但是由于目前已经进入到主升浪当中，整体后期的涨幅可能没有之前的那么大，但是上方还是有空间的。那么这里也说到了，我们要注意上涨周期当中的节奏并不是说每一个位置我们都可以去追。好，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我们下期再见。